所以夏蓉你怎么看？就是川普非常相信领导人跟领导人的会面，那领导人跟领导人的会面之后，到底有没有办法落实？习近平这个地方当然可以落实。但是川普能不能够让美国落实？更重要的是他自己会接受他自己跟别人谈之后的结果的落实程度吗？这件事情在以后观察中美关系是重要的观察点吗？美国不是只有川普这样说，拜登也强调，元首跟元首之间的见面的私人关系是很重要的。这个拜登呢一直在强调这一点。你仔细看，美国的总统基本上都会强调这一点，强调这一点跟谁当美国总统无关，而因为他是美国总统，因为他很 powerful， 所以他觉得任何双边关系里面我都居优势，所以我就要恐吓你，我要当面恐吓你，当面恐吓你才有用，放话的效果是不大的。川普可以看得出来，他的2.0开始了之后，我觉得对外的关系风风火火、热热闹闹，但不是重点。他前2年，他光国内事务就让他焦头烂额，他要对外部攘外必先安内，他一定先处理内部事务，内部事务的变数就很多，外头的花花草草而已。第3个就是说，川普当看起来好像要做一些呢不同于以往150年来。美国的这些的总统的就职的典礼，没有说什么需要，就基本上面会到场的国外人士就是各国驻美的大使，传统都是如此。通常呢就是这样，或者一个代表元首来的人士，这个是会的。但是广发英雄帖，你知道广发英雄帖啊，它所造成的观感不见得会很好，因为可是到目前川普没有说要广发英雄帖。对，就是说他只说不是只有习近平，他的发言是说还有其他的领袖。好，那当然还有其他的领袖，他当然就可能从美国的角度来讲的，那就出现2个问题，就是说邀的人怀疑你别有居心，没有被邀的人觉得你看不起我。那这个是美国要去处理，他一定会在邀跟不邀中间，他继续做文章。其实川普，你看起来他喜欢呢表现出那种呢，我不按牌理出牌，我不按牌理出牌，让你觉得呢，我要干什么呢？我让你想，让你呢去发酵。那他喜欢玩这一套。可是你知道，不按牌理出牌，就是因为我们在打牌的时候，你偶尔碰到一个你不熟悉的牌搭子。我如果第一次跟赖玉先打牌的时候，我当然不知道他打牌的习惯。其实打8圈之后呢，你的出牌思考的习惯呢，大概呢都会摸个几分的了。有多烂。对，就是说，但是我刚开始的时候呢，我看他人模人样的，我会怕他几分啊，对吧？我会觉得，这个看起来是个深谋老练的人，会算计。对，但是我的就是说，这跟你打职业赛一样，就是两队交手过几回之后呢，那种新手的生涩感都没有，你投手站在那里，我大概都知道你准备要投怎么样球，就看我本事怎么打。所以你觉得川普很快会被人家看穿，那个看破手脚？尤其在经过1.0之后，你看得出来呢，中国从这次的选前到选后，中国都保持高度的战略冷静。对，选前呢，当大家呢急吼吼的跳来跳去的时候，每个国家都变得很焦虑，可是中国呢没有表现出那种战略焦虑。选完了之后呢，一堆人急着要去蹭川普，都要到海湖山庄到纽约，没有关系，只要你让我摸到你一下就好了，被羞辱都无所谓。比如说杜鲁道，你看那杜鲁道被羞辱成这个样子，还要呢唾面自干。你看那石破茂想要去记他，明明呢就是他在敷衍你，他根本就不见你，不见你了之后呢，还表现的好像呢他遵守国际规范，他不见各国元首，你鬼扯一通，他见的人多了。好，那但是他邀习近平，对中国来讲确实是一个问题。我说这个问题就是说，你去派谁去，其实他都有了很直接思考。我认为他仍然是个条件式了。第一个，中国的外交处理，他绝对不会让自己的领导人推到一个不确定的状态里面。没错，他不会呢让习近平的这样一个中国的 idol，
在一个呢不确定的场合当中去冒险。对，我哪知道你川普呢，在你嗨起来之后呢，你在你的就职典礼呢会玩些什么？他不是国事访问啊，他没有正式的外交安排，你那天才要登基而已，所以你基本上面没有外交的操作权。如果是你已经登基了之后呢，循着国务院呢跟中国的外交部所安排的访问，任何规格的都 OK。可是呢，当你呢只是在就职典礼的时候呢，就不 OK， 它的不确定性就很高。既不能够冷落了习近平，也不能让习近平在那个场合当中呢，因为你的三言两语呢，突然间呢让习近平呢陷于尴尬。你知道现在这个社会里面，不管是在国际场合当中，或者在一些私人场合当中，刻意的呢去制造你的难堪的，这个呢是绝对可以办得到的，是太容易的事情。中国不会去冒这个险，毕竟中美之间跟中俄之间是非常不一样，因为中美之间没有战略互信。大家是竞争者，这些都不用装。那你今天呢？即使你川普上来，拜登呢，在过去4年里面呢是川规败随。现在你川普又上来之后呢，基本上面败规川水也跑不掉。换句话说，原来拜登任内中美关系的那些呢，会敲打的，到了川普2.0，只会增加不会减少。不要有任何呢浪漫的想法。好，所以我个人认为就是说。虽然它是个条件式，但是以中国呢过去参加国际社会婚丧喜庆，接到国际社会的红白帖，你看一下中国是怎么应对的。通常是副主席，最高等级是副主席了，最高。英国女王过世是怎么安排的？王岐山，新皇的登基是怎么安排的？这些大概都很简单吧。那不是因为你是川普，我就要特别给你面子。此例一开了之后呢，以后在外交当中的惯例呢就被打破了。所以我认为中国还是会循惯例。顶多呢只是盛大一点，可能规格高一点点。如果李强去，那已经是超规格了，没错，已经是超规格。过去你看到的是韩正啦，或者王岐山啦，这种不管是有私人身份的，或者呢政府组织地位，大概就到顶了。所以川普固然做出了一个动作，让大家呢去解读，可是呢不要呢想太多。好，那因为呢川普这一次。我觉得把自己的就职典礼呢，要搞得有点像是武林盟主要登基一样，那个味道是浓厚的。但是中国不会吃这一套，你要把自己搞得像武林盟主登基呢，所有来的人都表示呢，对于我这个盟主的地位的认可，那个味道呢是很浓厚的。可是中国不会去呢附和呢这种的调子。但是中美关系呢，川普所释放出来这个邀请的动作，它确实对国际社会当中来讲有一点安抚的效果，就是中美关系不会失控。这个味道呢是重要的。何况在这段时间里面，包括呢赖清德呢到南太去走一圈，他最多呢也只是呢跟强生通个电话。好像你跟强生通电话在哪都可以通，真的在台北不能通电话吗？你何必需要跑到关岛去？跑到关岛，然后跑到夏威夷，然后那个呢，基本上就大家都知道他敷衍你，他也没有接赖清德，他的第一的 1.0 他是先接了蔡英文电话哦，他的 2.0 他也没有接赖清德的电话，所以川普在 2.0 在外交在国际处理当中来讲，比 1.0 明显的要老道。那这个老道是一回事情，就是关系上面比较可预测，可是基本上面中美之间的战略竞争格局不会改变。中美竞争的战略格局不会改变，但是由官僚体系所主导的中美竞争关系，我觉得它真的非常有可能会改变，而是由领导人的互动来决定那个格局。就同样是竞争关系，但是官僚层层的这样子去建构出来的那个框架，还是中美领导人谈完了之后所建立的框架，那个格局是很不一样的。所以这是我们未来可以要观察点，因为川普迷信自己，他相信自己拥有最好的谈判能力，所以主攻他的谈判能力可能会成为未来所有全世界的领导人最重要的功课。好，我们要先谢谢赖建成的斗内支持啊，然后这边 Howran Wang 谢谢你的他说川普看到中国访看很意外，发个新闻安抚一下，其实不看好。好，玲珑王他说，中国过年，习近平要在国家新年贺词，看望老同志绝对不会去的，因为他是1月20号嘛。对，那
中国农历春节其实就是1月底啊，对，所以不太可能这样子。好，那么我们接下来再来看到的是，下面还有你们念啊，黄细教雨漫步，黄教授的铁粉特别来打个卡，对，好来。